来。刚走楼梯非常的很困难，但是我觉得他非常的厉害，很棒。来，你救衣回收箱，所以大家今天有救衣物，哎，不可以放进去哦，要因为他是装扮的。来，你小魔女，好，他扮的是小魔女，很好。而你呢？收垃圾的人，所以这些人全部都是什么？一起讲，他们是垃圾袋兄弟。他们是很符合环保趋势。好，来你呢？海盗。Very good. One more time. Everybody say spider. How about this one? Okay, great. Everybody say spider web. Okay, and let's have this one. What's this?Great! Everybody say witch! Witch! How about this one? Mummy! Everybody say mummy! Good! Now let's have this! Okay! Everybody say zombie! Zombie! Very good! Hey, 今天的活动啊，我们很感谢我们学校的外师跟中师一起合作，然后来办理这样子每年一个万圣节的活动，我想最主要是透过这样子的一个节庆，让孩子们更了解，就是说跨国文化的一个比较，那也更了解，比如说像透过万圣节来了解这样国际教育。那最后也要非常感谢我们每一位家长都非常的巧手的精心打扮啊，为孩子精心打扮，然后非常重视这样一个活动，让每一年的活动的一个办理哦，都十足的展现非常多的一个创意。非常的一年级、二年级、一年级，所以团队合作取胜，感觉非常的厉害。后来追上趋势。我们所有的卫生纸最后会给我们的校狗欧巴和皮皮来擦拭使用，不会再浪费掉哦，所以不用太担心。